东儿，你们的外卖到了。滚！这不是该来的地方，找死！是你们找死！下辈子别小瞧送外卖的。你别过来！都说连家独女是大夏第一美人，哼！今天我就尝尝。干坏老子好事儿，把他打成筛子！动静太大了，会扰民。如此轻易杀死我的百战精锐，除了龙渊之主，我想不到第二个人。你就是龙主！龙主，饶命！我要救的人，就算是阎王来了，也要磕个头再走。您就是龙主，多谢您救了我。走吧。龙主，我能以后跟着您吗？我也想学点功夫傍身。我独来独往惯了。再说了，你们这种萧小姐吃不了苦。人，我带回来了。爸，告辞。龙主，谢谢您。从今以后，我林妹就是您的人了。但凡你有任何差遣，万死不辞。别做我的人，享受好你自己的人生。原来这个世界上，竟然真的有如此让人仰望的男人。少爷，这总算是联系到您了。高叔，出事了。老爷他昨晚走了。什么？老爷生前留下遗嘱，他名下所有的股权都将由您来继承。明天将为老爷举行葬礼，您赶快回来吧。好，我立刻回国。哎呀，阿凡走了，骑大马了，开不开心啊？阿凡，快下来，别累着你爸爸。没事，我好不容易回来陪阿凡。走了，阿凡。阿凡，你来干什么？我们不想看到你。阿凡，我妈替你背负了一辈子的骂名，我从小被人说是私生子，这一切都是你害的，你还要害我们到什么时候？阿凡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别再杀我母亲了。阿凡，别再杀我母亲了。哥，你就是大哥吧？我调查过萧家，知道她是父亲和正妻所生的小女儿，但她怎么会认识我？你终于回来了，大哥。你认识我？爸爸一直都跟我们说，我们有一个大哥，是我们家的一份子。他还说半年之后，家产一定会有你的。他真的这么说？二哥有一次因为这个事情不服气，跟爸大吵了一架，然后爸气得把他揍了一顿。他们两个因为这件事情冷战了半年多。我们要不先回去吧？小雪，
你想干什么？你他妈谁啊？放开我！难道就是那个野种？二哥，你别这样，他是大哥。就是你通知他回来的吧？还让他做大哥，你到底有没有良心？你这么做，对得起咱妈吗？老爷，您将希望寄托在樊少爷身上，不知是对是错。若他连这点小麻烦都解决不了，那萧家危矣。站住！这是我家，你是个野种，没资格进去。野种？难道不是吗？以后见到我叫大哥。你这个野种，竟然打我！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打死这个野种！二哥，你别这样，快让他们住手！给我打！给我死里打！这樊少爷处事情如此直接，也好让我看看他的深浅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最后再警告你一次，别再让我听见那2个字，我会割了你的舌头。我们走。行，萧凡，你厉害！告诉你，今天这个葬礼有你就没我。既然这老东西这么喜欢你，那就让你这个私生子给他送终吧。二哥，滚开！刚才的戏好看吗？我爸，爸，大哥回来看你了。我说今天怎么喜鹊叫呢？原来是二叔留下的野种回来了。镇雄少爷，滚一边去！这儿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也罢，且看樊少爷如何应对。老爷生前最担心的就是三房了。二叔活着的时候不见你的人影，死了要分财产的时候，你倒是出现了。镇雄哥，如果你今天是来吊唁我父亲的，那我们欢迎你；但是如果你是来捣乱的，现在请你马上离开。你个丫头片子，大人说话有你插嘴的份儿吗？给我滚一边待着去！你，小雪，有大哥在，不必怕他。你就是二叔留下来的野种啊！你恐怕不太了解我的脾气。什么？我这人从小在外面野惯了，最听不得别人在我面前犬吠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别动！我只要轻轻一拧，他的脖子就会断。你们谁再敢上前冲过来试试？都别动！都别动！你来吊唁我父亲，我欢迎你。你如果可以好好说话，我们也可以好好谈。但如果你只会满嘴喷粪，我就只好教你怎么做人了。好，你够狠。那我们现在来说正事儿。这里有1个亿，只要你签了股权转让书，这张支票就是你的了。我父亲留下的股权价值100亿，你1个亿就想买走？对，大哥，不能签。那些股权的确价值100亿，但是萧凡，
你觉得你有命拿吗？什么意思？萧氏集团盘根错节，牵连无数利益。你以为你一个没名没分的私生子能拿得了这么大的财富吗？你聪明一点，拿了这1亿，以后一辈子衣食无忧。你要是不签，你要怎样？哼，不签，鸡飞蛋打，人财两空。是吗？那我拭目以待。萧凡，你非要不识抬举是吧？这可是你这辈子唯一翻身的机会。从来都只有我给别人机会，我奉劝你，真的别惹我。行，你嘴硬是吧？你给我等着！滚！萧凡，我要是不能让你跪在地上交出股权，我3房就不再姓萧。我们走。樊少爷，这冉少爷呢？老爷葬礼他不在，这多少有些不合适啊。放心，我会把他找回来的。父亲的灵堂为何如此冷清？我记得父亲生前最是好客，亲朋好友还有集团董事呢，为何都不来吊唁？三叔跟大伯在爸生前就跟爸斗得厉害，现在爸不在了，三叔就放下狠话，谁要是敢来吊唁爹的话，就是跟他为敌。岂有此理！再大的恩怨又能如何？人死为大，他们还是父亲的兄弟，这巨人！樊少爷，这次这大房和3房确实是有些过分了。以前老爷还在，他们还有些顾忌，可现如今你也看到了，这冉少爷不成器，许小姐又太年幼，他们就更加的肆无忌惮了。很好，告诉将父亲的葬礼推迟到3天以后。另外，通知下去，明天我要以公司最大股东的身份召开董事会。大哥，别召开了，那些董事不会配合你的。是啊，樊少爷，他们如今只听大房和3房的。不必管，你只管传达下去。如果他们明天不来的话，我就将我名下所有的股份无偿转让给集团所有员工。樊少爷，这大房和3房可对您手上的股权那是势在必得呀。您如今要把他们全部送给员工，那他们这下回天无力了。您这账确实是高啊。小雪，我们走。去哪儿，大哥？去找你二哥。文哥，你都好久没来了，来敬你一杯嘛。都照顾好了啊。来，喝着喝着。喝嘛，来啊。来，除了萧然，不相干的人都滚出去！你他妈谁呀？我们想怎么玩就怎么玩，用你滚！我的胳膊断了！你这个家伙，滚！快走！小凡，你厉害，我打不过你。不过去哪里玩是我的自由，你想要我回去给那老东西送终门都没有，除非你把股权都让给我，然后滚蛋。把股权都给你？你镇得住吗？你有没有想过爸为什么把股份都给我？当然是因为那老东西眼瞎偏心。不对，是因为爸觉得你太废物。够！你凭什么说我废物？行，萧然，咱凭本事说话。
你选一样你最擅长的和我比，如果比赢了，我把我名下的股份全部都无条件转给你。道真？此言非虚，但如果你输了，你就要认我做大哥，乖乖的回去给爸送终。好，那就比骰子。大哥，你不能跟二哥比骰子，他骰子很厉害的，他想要多少点就有多少点，他不能跟他比这个。话可是你说的，你可不能反悔啊。放心，大哥心里有数。开始吧。6个骰子，比谁的点数多。6个6，豹子。小凡，你输了，可不能赖账啊！立刻回去，把所有股权无条件转让给我。大哥今天就给你上一课，在一切事情没有尘埃落定以前，别高兴得太早。故弄玄虚，难道你还能比6个6骰子更多？就算你会摇骰子，顶多算平手罢了。废话少说，快开吧。哼。不好意思，比你多一点。哇！这不可能！没什么不可能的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二弟，你输了，跟我回去。我不回去。我已经听说了，你明天要召开董事会，你想当董事长是不是？董事长这个位置我不感兴趣，我只是想把爸的葬礼办得风风光光，所以我要先坐到这个位置。你这是在找死！你根本就不知道，你萧振雄简直是疯子。据我所知，地下组暗影盟的盟主是他的拜把子兄弟，只要他愿意，杀死我们就跟捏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。暗影盟？你说那个杀人不眨眼的魔窟？你说真的吗，哥？废话，反正我不回去，打死我也不回去。在我面前，一切魔神皆为蝼蚁。跟我回去。哼，我不走。小雪，你也不准回去。他想送死，就让他一个人去，别连累我们。不回去，信不信我现在就废了你？不回去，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废了？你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影王，明天萧氏集团的董事会上，我要让你帮我处理一个人，事成之后酬金翻倍。萧凡，你太猖狂了，居然还想当董事长，这是你自己要找死的！朱雀，明天一切按我的计划行事，如有异动，格杀勿论。是龙主，龙渊3000铁卫已整个待旦。范少爷，您还是赶紧走吧。这振雄少爷可是动真格的，带着暗影盟的高手过来了。是吗？那等什么？快跑啊！暗影盟那帮人可是杀人不眨眼啊！大哥，我们一起走吧。跑什么？董事会是我召开的，还没开始就跑了，岂不是让人笑话？樊少爷，您就别再胡闹了。这暗影盟可都是些亡命徒，
您就算会点功夫，跟他们相比，那也是以卵击石啊！暗影盟在我眼里，不过就是一群土鸡瓦狗。就算他们的盟主影王来了，见了我都得跪下。慌什么？樊少爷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别再信口开河了，快走吧！算了，你们不走，我走。我可不想陪你们一起等死。哎呀，少爷！今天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能走。各位董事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那二叔流落在外的私生子。这位少爷看着倒是精神样，不过就是有点不太懂礼数，见了我们几位长辈也不知道问好。谁说不是的？站着跟个木头似的。老董事长走了以后，他的几个孩子没有一个能撑起门面的。我们这萧氏集团说起来也只有镇雄少爷能撑起来。这新任董事长，我看啊，根本就不用选，就由镇雄少爷来担任，最为合适了。对，我们都支持他，我们支持镇雄道爷当董事长。对，我们都支持他，我们支持他。还记得我昨天跟你说过的话吗？你已经错过了人生中最后一次翻身的机会。今天我就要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是吗？怎么，不信？在我眼里，你不过就是一个跳梁小丑。你让我信你什么？还在这儿冥顽不灵？好，今天我就要让你知道我的手段。萧凡先生，有一件事情我要很遗憾地通知你。有屁就放！我宣布，董事长留给你的那份股权合约作废，所有股权你拿不到。是吗？那是我爸留给我哥的，凭什么拿不到？因为董事长生前立遗嘱的时候，我和刘董事就是公证人，我们可以证明当时董事长病重，神志不清，所以他的遗嘱不能生效。不错，一个疯癫之人立的遗嘱怎么能生效？听到了吗？根据大夏律例，董事长立的遗嘱是无效的，并且他生前并没有带你认祖归宗，你只是一个见不得光的私生子，于情于理你都没有继承权。好毒辣的手段，这下樊少爷没路走了。不可能，你们简直是胡说八道，你们这是明抢！抢又怎么样？你能奈我何？我的私生子堂哥，你听清楚了吗？由于当时我二叔神志不清，所以转让你的股权无效，所以你出局了。这就是你的手段？不，这只是一点小小的开胃菜，大菜还没上呢。影王盟主，把这个野种的双手双脚给我打断，然后拖到城外的乱葬岗喂狼。是，小少。镇雄哥，股份你已经全部都拿走，求求你了，你能不能放我大哥一条生路？最多我的那份也给你。你的那份你不给，迟早也是我的。包括你们二房全家的资产都得是我的。镇雄少爷，你已经赢了，这大家都姓萧，何必赶尽杀绝呢？你个老东西，我给过这个混蛋机会，是他自己不把握。你要是不想死的话，就给我滚一边去！老爷生前有命，今日只要我在，你们休想伤害樊少爷。樊少爷，老夫今日先挡着，
找机会，你们先走。好啊，好！给我上！高叔，高叔，高叔，你怎么了？高叔，你别吓我，高叔。高叔，对不起，少爷，对不起，小姐，我没能保护好你们。现在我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，你们三兄妹给我立刻马上跪下，一边学狗叫，一边给我爬出这个大厅，本少爷就放过你们。大哥，我们跪吧。跪吧，不跪等死啊！不许跪！我们萧家的男人，膝下有黄金。不跪。哼，看来你们三兄妹是想和那个老东西一起办丧事啊！我本念及我们是同根，但你要作死，我满足你。你一个私生子就想翻天啊！尹王，你还在等什么？把他的双手双脚给我打断，然后让他跪在我的面前。是，小少。接我最强一招！找死！这不可能！你是花镜宗师，这怎么可能？这遗嘱到底什么来路？大哥，你可真厉害！是啊，樊少爷，你太厉害了。刚开始我回来，你们玩什么阴谋阳谋，这还真不是我擅长的。不过现在看来，这就是你们所谓的商战，那样以后都这么玩，我可太擅长了。混蛋！别张狂，你还真的以为你赢了吗？四大护法，给我把他拿下！大哥，放心，有大哥在，没人伤得了你们。动手！这家伙这么厉害的吗？你想怎么样？你别乱来啊！让我们三兄妹给你下跪是吧？你想怎么样？你别乱来啊！让我生不如死是吧？你还记不记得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警告过你，别惹我。你给我放开！许小姐，你还是快劝劝你大哥吧。这众目睽睽之下，他要是真的把镇雄少爷给杀了，恐怕难逃王法制裁啊！大哥，别冲动啊！我怎么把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给忘了？你这是犯法！现在想起来，
自己是集团律师了，知道谈法律了。刚才怎么连个屁都不会放啊？大哥，是啊，樊少爷，这当众行凶，这后果就是振雄少爷他也不敢呢。您要是这样做了，这后果不堪设想的。哦，想起来了，现在是在国内。小凡，你个王八蛋，你敢对老子这样！你这高叔，看见了吧？像这种狗东西，只要你一撒手，他就敢再来咬人。我看还是杀了比较好。你混蛋！你立刻放了萧少爷！萧少爷那可是……大哥不会真的杀人吧？大哥不会真的杀人吧？嗯。大哥，你打我干什么？刚才萧振雄要杀我们的时候，你吓得屁滚尿流。现在看见我占上风了，你又在背后嘀嘀咕咕，我是你大哥，就要教你怎么做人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再让我听到你长他人志气、灭自己威风的话，我就打断你的腿。记住，你是萧家的男人，要站直了。你应该感谢上苍，让你跟我有血缘关系，否则今天你已经是一个死人了。你别乱来啊！我大哥可是麒麟卫的战神，萧青雨，等他来了就……在我眼里，不过就是一个打手罢了。换做平日，他都不配见。狂妄！你怎敢这样侮辱我麒麟卫的战神？找死！我记得你已经骂了我3次，很好，3声，我废你双手一腿。现在是第4声。要照他这么说，他要是骂了5声，该怎么办呀？那他可以试试就知道了。你以为我是吓大的吗？别以为你有点功夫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我说过，今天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得乖乖给我跪下。放肆！你胆敢如此？是谁狗胆包天？居然敢叫本座下跪！哎呀，完了！这次来的好像是真阎王。萧凡呐，你他妈完蛋了！阎君大人来了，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也救不了你喽！大哥，怎么办？我说了，有大哥在，谁也动不了你们。参见阎君大人！参见阎君大人！都起来吧！阎君大人，你总算是来了。就是这个小子，刚刚口出狂言，说就算是您来了，也得给他下跪呀！他还打伤了我们的影王。找死！滚！有点意思，小子，报上名来，本座手下不杀无名之鬼。以你的年纪和资历，江湖上似乎没有这号人物。这枚戒指，难道你是龙渊的那位龙主？我今天才知道，你一个小小的暗影盟，原来这么威风。哎，阎君大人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什么龙主？他就是我们萧家流落在外的一个私生子啊！你怕他干什么？快给我干死他！哎呀，蠢货，知不知道老子今天被你害死了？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不知龙主大驾光临，求龙主饶我一条狗命吧！饶你？看来你还是不太了解我。阎君大人，你们这群蠢货，不知道这是龙渊之主是真正的主宰，都给我跪下！
参见龙渊之主。樊少爷他的身份竟恐怖如斯！我大哥居然是世界的主宰！这家伙，我之前居然想跟他抢家产。严君，我很久没有这么生气了。我生气的后果，你应该很明白吧？龙主，求你放我一条生路，放过我吧！你的手下叫影王是吧？他派人大闹我父亲的灵堂，还敢动我的家人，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是。你这个蠢货，惹谁不好，非要这龙主的家人？废物，罪不能信！哎呀！龙主大人，如此可否消你心头之怒，饶我一命？带上你的人，滚吧！是龙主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觉得呢？我才不管你是什么龙主，但我现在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根本不敢在国内随便杀人，所以刚才你才借严君的事。你要是真杀了人，你还如何掩人耳目，照顾你的弟弟妹妹啊？被我说对了吧？以你的身份，在国外肯定杀人如麻，但在国内一旦犯下命案，必定会招来官方无尽的追查，所以我笃定你不敢杀我。哎，你这个脑回路啊，我不得不说非常清奇。不过你确实提醒了我，严君那条狗应该还没有走远。严君，给老子出来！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说对了一点，我这双手的确不想在国内染上太多的血腥，但要杀你这种蝼蚁，方式还是很多的。你龙主大人，你不是说饶我一命的吗？放心，不杀你。但是这个东西在我面前跳得很欢啊，我不想再见到它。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明白。严君大人，你不能这样，我们……你个王八羔子，今天差点害死老子，现在你就去死吧！住手！住手！严君，你好大的狗胆，竟然敢在城中公然行凶！你的修为什么时候到了巅峰化境的地步？这不可能！哼，我家战神如今已经是麒麟7杀之一，你一个小小的暗影盟，我们弹指可灭。青羽少爷真乃人中之龙啊！年纪轻轻，武道修为就已经通天彻地，还成了麒麟卫的战神，未来前途不可限量啊！是啊，以后我们萧氏集团有晴雨少爷做后盾，必定会一飞冲天。要我说，这萧氏集团董事长非晴雨少爷莫属。麒麟卫战神乃国之重器，直接听命于最高层。晴雨少爷竟有如此身手，这下樊少爷的麻烦更大了。我让你给老子嚣张！呸！大哥，这家伙就是二叔家的那个私生子，不过好像有点背景。那个严君叫他什么？龙主？龙主？龙主很厉害吗？
连麒麟卫战神都这么记得。这个堂哥看起来比萧振雄可怕多了呀！没想到啊，大伯家竟然也出了一个麒麟卫的战神。哼，龙主，我知道你有点本事，但是你不要忘了，这里可是大夏国，你要是敢胡来，我们麒麟卫就可以就地将你缉拿。届时，就算你有天大的本领，也难逃一死。萧凡，你听见了吗？你注定是要被我拿捏的。有晴雨大哥在这里，你要是敢动用江湖手段，我们就立刻缉拿你。可你要是遵纪守法，你手里的股权将是一张废纸。你们就是一群强盗！擎天哥，我们都是萧家的人，身上流的都是萧家的血。刚刚萧振雄逼我们下跪要砍断我大哥的手脚，你为什么不出现？小史，你给老子闭嘴！信不信老子撕烂你的嘴？你再敢威胁我妹妹，信不信我割了你的舌头？你可以试试。大哥，这家伙他打了我好几次了，不能这么算了。行啊，那你就打回去吧。大哥，我有些事情我妹妹说的是不错的。萧晴雨，你想必早就已经来了吧？刚才萧振雄得势的时候你不出现，眼下他不行了你才入场，哼，你挺会挑时候的呀。小凡，我们不要讲废话了，直接讲正题。现在你所拥有的股权，因为公证人的翻供，法律已经不承认了。换句话说，你今天没有资格站在这里参加董事会了。你们太欺负人了！所以今天你可以离开了，我们萧家董事会不欢迎你。听见了吗？还不快滚呢！好，哼，武的斗不过，现在换文斗了是吗？不过没关系，不管你们是文斗还是武斗，我都奉陪到底。哼，孙正气、刘金虎，最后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我父亲临终前立遗嘱的时候，精神状况到底正常还是不正常？孙董事长、刘董事长，有我大哥在场，没有人敢威胁你们。萧老董事长立遗嘱的时候，确实神志不清。老夫一生行事无愧于天地，就是你再怎么威胁我，我还是这句话。好，玄武，治安署玄武办案，闲杂人等退避。这不是玄武吗？治安署办案，请诸位配合。孙伟，说说什么情况吧。你这个逆子，你到这儿来干什么？爹，你糊涂呀！你交给我的那段录音，还有那个海外账户的转账记录，我都交给玄武大人了。你他妈的还录音了！你这个逆子，气死我了！你呢？你把我给你那笔钱也交出去了。我也没办法呀，他们，我要是不交，咱们在海外留学的儿子就要被遣返了呀。玄武队长，孙正气、刘金虎收受贿赂、作伪证，涉案金额巨大，该当何罪啊？还有萧振雄，依照大夏刑律，孙正气、刘金虎至少要判10年以上。至于萧振雄，他不仅贿赂、构陷、扰乱司法，还涉嫌勾结境外势力，参与数宗商业命案，
他这次进去，应该是死刑。至于萧振雄，应该是死刑。大哥，你救我呀，大哥！救你？如今你罪证确凿，萧晴雨如果敢救你，就是公然藐视王法，干预司法。他干预的越多，你就死得越快。你确定？你可以试试啊。玄武队长，你确定要跟我麒麟卫作对？战神大人，我们治安署依法办事，职责所在，使命所系，并未说过要与麒麟卫作对啊。难道战神大人是想包庇罪犯吗？若是如此，我只好将此事汇报给我们局长了，顺便也汇报给麒麟卫的最高长官。好，玄武，我记住你了。来人，将萧振雄、孙正气、刘金虎全部带走。走。你这个逆子，你害惨老子了！爹，我也没办法呀，要是拿不出证据，他们会废了我。玄武，你可都听到了，是萧凡的人威胁到孙伟的人身安全。威胁你的人是这位先生。威胁你的人是这位先生吗？我是第一次看见他。哼，你看到了，威胁他的人不是萧凡哈。如果你有充足的证据的话，随时欢迎来我们治安署举报。好，玄武，你够狠！你最好别有落在我手上的那一天。咱们彼此，全部带走！大哥，救我！大哥，救我！大哥，救我！杨律师，我父亲遗嘱上留给我的那些股权，到底还算不算数？算数，当然算数了。那我到底有没有资格召开这个股东大会啊？绝对有，绝对有。哼，那就好。欢迎各位董事前来参加今日萧氏集团董事大会。按照萧凡先生的吩咐，今日大会流程一切从简。现在我们来开始票选董事长人选。不用那么麻烦了，萧氏集团董事长一职就由我来担任。谁赞成，谁反对？萧凡，到底是谁给你的自信？你以为这里还是海外吗？可以让你胡作非为。萧晴雨，你给我张大耳朵，给我听好了，今天董事长一职只有我来做。是谁口出狂言，要当我萧氏集团的董事长？是大老爷，原来是大老爷。大老爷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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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老爷好。大伯，大伯，萧凡，你还有没有一点礼数了？我父亲是你的长辈，你见到他连起码的尊重都没有。尊重他也配？你，大哥，我去，这家伙是真猛啊，脸面是一点都不在乎。我说错了吗？我父亲死了，
灵堂冷冷清清，你是他大哥，为什么不来吊唁他？还是说我父亲生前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你们这群老狗，连畜生都不如。小凡，你找死！怎么，骂人也有罪吗？还是说，你想要动用你的麒麟卫，说我危害了大夏国家安全啊？你，小畜生，你是怎么说话的？我怎么说话的？我说的都是事实。现在，场中的各位股东都在，大家都知道你们干的那些龌龊事。想当年，你们年轻的时候不过是在乡下的几个地痞流氓，是我父亲自己出来闯荡，创下了萧氏集团这份家业。我爹发迹之后，就把你们所有人都接到城里面，在集团里面给你们安排职位，给你们买房子、买车子，还给你们股权，你们不可谓不好吧？可你们呢？你们是怎么对待我爹的？可你们呢？你们是怎么对待我爹的？我父亲对你们恩重如山，可是你们却在他病重的时候拉拢股东，排除异己。他死了，你们还不让亲朋好友前来吊唁，你说你们不是畜生是什么？哦，不对，就算是条狗，喂久了也知道摇尾乞怜。你们连畜生都不如！岂有此理！岂有此理！爹，给我打断他的腿！上！滚！四大麒麟卫上！怎么，萧晴雨，文的玩不过，要来武的了吗？你目无尊长，侮辱长辈，我今天必须要教训教训你！晴雨哥，你们这是要以多欺少吗？青羽哥，你本身就是麒麟卫的战神了，还带着手下一起对付我大哥，这说不过去吧？是啊，青羽少爷，一家人咱们何必这样呢？这小子口出狂言，该打！想要我们放过他也可以，现在跪下来给大老爷磕头认错。你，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我没有听清楚。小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伤我麒麟卫的人！你可知道，就凭这一条，我就能以袭击的罪名将你逮捕。来呀，你逮捕我试试，我倒要看看你们麒麟卫到底是大夏国的公器，还是你萧晴雨的私器。我倒要看看你们麒麟卫到底是大夏国的公器，还是你萧晴雨的私器。萧凡和治安署关系匪浅，他敢如此有恃无恐，难道在更高层也有关系？若因为这点小事闹得不可开交，这回是知道了，只怕还会怪罪于我。怎么，炮在上面也有人啊？你怕什么呀？有理走遍天下，只要你有理，也可以抓我呀。小凡，我今天就看看你的本事是不是跟你的嘴一样厉害。我说话的本事和我打人的本事比起来，差远了。上！给我破！
你应该庆幸你也姓萧，否则你现在已经是一个死人了。龙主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不过你已经触碰到了我的底线，你给我等着！你们这一帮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也配在我面前谈底线？你给我滚一边去！现在我要当这个萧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谁赞成？谁反对？你个小畜生，你有什么资格来做萧氏集团董事长？就凭萧氏集团是我父亲一手创立起来的。萧氏集团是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才有今天的规模，就凭你个私生子，便想来做这个董事长？所以你反对？没错，我反对。我认为现场之中唯一有资格当董事长的就是我。我提议由我来担任这个新董事长。对呀，还得是大老爷。对呀，真不是他。你们，小子，看到了吗？人心向背，靠拳头是不能解决问题的。赶紧滚蛋！公司的事儿还轮不到你来操心。是啊，大老爷说的对，董事长是需要人脉和资历的，我们支持大老爷。我也支持大老爷，我们都支持大老爷。我们也支持，我们也支持，我们也支持，支持大老爷。我们也支持，我们也支持。闭嘴！大家不要急啊，也不要一起反对，不然等我清理垃圾的时候，分不清先后顺序了。你是第一个站出来反对的，是吧？没错。怎么也要用强不成？别忘了，治安署的人还在看着呢。哼，选我！治安署奉命办案，闲杂人等通通闪开！这怎么又来了？是啊，这治安署跟萧家开的似的，随叫随到。萧先生，你好。岂有此理！玄武，你治安署是萧凡的私家护卫吗？他让你来你就来，你无法无天了！战神大人，萧凡先生是我们大夏的合法公民，他向我们提供证据举报犯罪嫌疑人，我们当然要来。哎，如果你也向我们举报罪犯，提供证据，我们也可以为你服务。你，哎，大伯，你猜玄武大人来做什么的？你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啊？你儿子是麒麟卫的战神，位高权重，我自然是动不了他了。不过，我猜你这个大老爷，你也想下去陪你那个不成器的三弟吧？你恐吓我？我恐吓你？那就要问问你自己，这些年你的手干不干净了？老夫一生行事光明磊落，你休要血口喷人！好一个光明磊落！萧老狗，你的脸皮简直比城墙还厚。属下参见龙主。免礼。大哥好威风啊！我的天，这家伙，我以为他就是个莽夫，没想到一切都在他的算计之中。10年前，为了侵吞城西地块，买凶制造车祸，致使竞争对手一家3口惨死。萧老狗，你一把年纪了，还干出这种草菅人命的事来，你还是人吗？你胡说八道！你诽谤我，他诽谤我呀！我要去告你诽谤！大哥、大伯，他真的……这还只是其中一件。你以为你做的事情都天衣无缝吗？不好意思，当年你派出去的杀手，前几天在金三角地区被我的人活捉了。他已经一五一十地交代了你的罪行。另外，你住口！还有，5年前，你为了偷税漏税，伪造账目，火烧仓库，导致3个守夜的兄弟惨死了。萧云峰，这一桩桩，一件件，你就等着去地府和你的2弟、3弟团圆吧。
把萧云峰给我铐起来！慢着！怎么，战神大人，你要公然包庇这个杀人犯、卖国贼吗？那这样，我只好向我们局长还有最高层禀报一下，看看你们麒麟卫的战神是不是可以凌驾于王法之上。你，七月救我，七月救我呀！铐起来！爹，你糊涂啊！带走！樊少爷，真乃神人也。现在还有谁想阻止我当这个董事长？麻烦你举起手来。李董事，我记得你刚才是第一个站大老爷的吧？没有，我绝对支持董事长您。今天我老李在这里，谁敢反对董事长，就是跟我老李过不去。你怕什么？你行得端，坐得正，难道还怕治安署不成？董事长，我不是怕，我是敬佩您，欣赏您。这萧氏集团是您父亲亲手创立，这董事长一职啊，除了您之外，谁都没有资格。这董事长一职啊，除了您之外，谁都没有资格。对，董事长这个位置只有萧先生才能担任，我支持萧先生当董事长。我支持萧先生，我也支持萧先生。我们都支持萧先生。萧先生万岁！我们也支持萧先生万岁！好了，大家安静。那你呢？你是选择支持我，还是反对我？看来是默认了。既然大家都这么抬爱，那我就确齿不恭了。杨律师，董事长，请您吩咐。把我担任董事长的一切法律手续和任命文书全部办完之后，将大房和三房的涉案股权全部冻结，交由治安署处置。是。等这一切都办完之后，你去向治安署承认你的一切罪行。不愿意？不，我愿意。2天以后，我将为家父举办风光大葬，到时候如果大家来，我很欢迎；但是如果不愿意来，我也不勉强。我们走。萧先生慢走。大哥，有件事爸一直想告诉你，但是没有什么机会。他嘱托我，让我见到你的时候，一定要跟你说。什么事？什么事啊？爸爸说，他跟你妈妈是青梅竹马，后来他们就定终身了，就先怀上了你。但是当他们准备成亲的时候，你妈妈在来城中的路上遇到了山洪。当时官府都已经出了公告了，说伯母已经遇难了。爸爸为此整整消沉了3年，这3年里是我妈妈一直陪着他。后来他被我妈妈感动，准备成亲的时候，就怀上了2个。为什么？我妈从来没有跟我说过这些事情。他们是想等你大一点之后再告诉你，但是后来的情况你也知道了。你妈妈因为那场山洪，脑袋一直有损伤，所以记忆一直都很混乱。这些年来她没有来找爸爸，也是因为短暂失忆过一段时间。母亲的确时常犯糊涂，所以大哥，你能不能不要再恨爸爸？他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他这一辈子都活在愧疚当中。他这辈子最大的愿望就是希望我妈妈开心，希望你妈妈开心，希望我们大家所有人都开心。但是最后他却伤害了我们所有人。小阿凡，对不起。
对不起啊，小阿凡。爸爸，你怎么哭了？好了，我不生你气了，你别哭了，好不好？爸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一定放心不下小雪和阿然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他们。爸，你没死。阿凡，不要难过，不要遗憾，以后萧家就靠你了。爸，你刚才真的来过，对不对？爸，如果你刚才真的来过，就让蜡烛熄灭，让我知道你来过，好不好？爸，我答应你，一定照顾好弟妹，做一个好大哥。大哥，爸的这场葬礼办得可真风光，几乎城里面所有的达官显贵都来了，这都是大哥你的功劳。不过就是一些死后的哀荣罢了，我已经不能再为父亲做什么了。别这样，大哥，爸在天有灵，一定也是希望你也开开心心的。哎呀，累死了，我想回去补个觉，睡个3天3夜。战神，您今天约秦风这个二世祖来做什么呀？这家伙除了是他爹的儿子之外，其他的简直一无是处。哼！但就是这一点，他就胜过了所有人。哎呀呀，秦上，小晴雨，你说你那个极品美人在哪儿呢？要是让我发现这妞没你说的那么漂亮，我可饶不了你啊！秦上，先别着急嘛，来，先坐，先坐。哎呀，快点儿，咱俩有啥好聊的呀？这女孩怎么样？哎呦，不错呀！哎，这谁呀？走，赶紧带我过去找她，快点！哎呀，秦少，这事儿吧，也有些难度。什么难度？去你的！别跟我提难度，现在赶紧带我去找她，我要跟她交朋友。这女孩吧，其实是我堂妹萧雪。那更好了，晴雨啊，这事儿你要能帮我弄好，我让我爸多提拔你啊！我呀，也只能帮你把她约出来。至于其他的能不能追到手，那我可就不能保证了。哎呀，只要约出来就行啊！只要见了面，就没有本事搞不定的姑娘啊！哎呀，晴雨啊，这事儿办得不错啊！蠢货，就让你去招惹萧凡那个煞星吧，到时候看你们怎么斗。阿凡堂弟，你给我打电话，我用脚趾头想都知道你没安好心。堂弟，这你就误会我了，我只是单纯的想请你吃个饭，毕竟冤家宜解不宜结嘛。咱们都是一家人，给我个面子，行不行？你在我这儿没有面子。堂弟，这话可不能这么说。今后你要在城中发展，
总要和各方面打交道，咱们搞好关系，对萧雪和阿然都好啊。好，告诉我地点。你好，樊哥。这是谁啊？啊，这位是麒麟卫秦统领的公子秦风，他听说过你的事迹，所以很仰慕你，特意拜托我引荐一二。哎，你好，久仰大名。樊哥想吃点什么？今天我请。不必了，我时间很忙，我们就简化一下流程吧。樊哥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知道你对我妹妹有意思，但是我警告你，离她远一点。樊哥，我就是单纯想和小雪交个朋友。你被萧晴雨当枪使了，她知道我一定会让你难堪，然后借你的手对付我。我奉劝你，别惹我，否则后悔的一定是你。先生有什么吩咐？今天的消费全都记在我的卡上。哎，本少爷很久没遇到这么有挑战性的事儿了。这个萧雪我追定了，还有他那个哥，我要让他知道，在城中到底谁说了算。秦少，我劝你还是算了吧。我这位堂弟可不好惹哦。不行，这事儿你别管。我就知道一定会这样发展。接下来好戏要上场了。还真有不怕死的。龙主，秦风的人要进来了，需要清理掉吗？不必，将计就计。是。刚去外放，总是巅峰。嘘，别发出任何声音。我跟你们走，如果谁敢吵醒我的弟弟和妹妹，那他就死定了。走。秦少，人带来了。樊哥，怎么是你啊？不过这样更好。不得不说，你妹妹是我见过最极品的女人。你把妹妹送给我，以后在城中我保你。是吗？当然了。你早这样答应多好，咱俩何必闹成现在这样呢？你敢打我？我就喜欢你们这些硬骨头，一会儿把你骨头一根一根敲碎，我看你怎么样！你还敢打我？你他妈的臭小子，别给脸不要脸！这样够刺激吗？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就知道你是个不知死活的蠢货。我还特意提醒了你，萧晴雨打算拿你当枪使，可是没想到你还是蠢到这个地步。臭小子，我跟你没完！你要干什么？你别过来啊！我爸可是麒麟军统领。
阿然呢？二少爷又去花天酒地了？就这德行，还怪父亲不把股权留给他，守得住吗？大哥，二哥一直这样下去也不行啊，我们得帮帮他。放心吧，现在是我手头上没有空，等我腾出手来，一定会好好改造他，就没有我改造不好的混蛋。那就好。哎，这么好的天气，怎么起风了？树欲静而风不止，看来该来的总是要来的。也好，麻烦早点来，还能早点解决。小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杀我们千头岭的独子！大哥，这……别担心，意料之中的事，大哥能搞定。这就是我们千头岭的独子，小凡，你好狠心呐！你竟然敢杀了他！大哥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不可能，我们樊少爷绝不可能杀人的。哼，他不可能杀人，莫非你们还以为他是那个遵纪守法的好公民？笑话！你们不要忘了，他可是那个在海外杀人不眨眼的龙渊之主。死在他手上的人不知道有多少。盟主，你在海外如何兴风作浪，我们管不着。但是你回国之后，居然杀害了我们统领的儿子，这件事绝不可能就这么算了。龙主，我劝你不要负隅顽抗，立刻束手就擒，不然的话，我们会派出麒麟卫的所有高手，乃至大军围剿。小凡，就算你有通天的本事，可你敌得过10万大军吗？你能够撼动大夏的机器吗？听我号令！是。小凡要是敢妄动，立刻开枪，不要管其他人的死活，格杀勿论。是。青羽少爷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老东西，滚一边去！你，高叔，我来处理。不是，樊少爷，这……萧晴雨，一定要闹到这一步吗？不是我非要这样，而是你杀了人，杀的还是我们千头岭的儿子。小凡，你他妈完蛋了！小凡，你他妈完蛋了！你说人是我杀的，有什么证据吗？要证据是吗？这里有昨晚看守的证词，当晚只有你去过秦少的别墅，而且物证也在这里，这便是杀害秦少的凶器，上面有你龙渊独门淬毒的手法，你敢否认吗？龙主，废话少说，立刻束手就擒，随我们回去。回去之后，等我们调查清楚，在这之前，你必须无条件配合我们，不然怎样啊？不然就地格杀！就你们这一群废物，还扬言要就地格杀我！龙主，你要公然与大夏为敌吗？你当真以为连王法也制裁不了你了？萧晴雨，人到底是怎么死的，想必你比我更清楚吧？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好好坦白你的罪行，这样我还能给你留具全尸。威胁我？这不是威胁，是忠告。得了吧，小凡，你已经无路可退了，就不要在这里装模作样。是吗？哼，我也懒得跟你废话了。来人，给我将小凡给我拿下！是。萧凡呀，萧凡，只要将你拿下后，我便废了你的武功。从此以后，不管你是否能活着，你都将是一头没了牙齿的老虎。住手！我看谁敢乱来，我治安署绝不答应。岂有此理！
光天化日之下，你们麒麟卫这是要干什么？还动用枪械，要造反吗？玄武，怎么又是你？你真是萧凡的一条好狗！萧晴雨，你敢辱骂本队长？骂你怎么了？骂错了吗？我现在是正式办案，代表的是大夏治安署。你敢辱骂我，就是已经违反了治安署的管理规范。我有权带你回治安署接受调查。好大的官威啊！玄武队长，我麒麟卫也不惧你治安署，这样的官话恐吓就不必说了吧。行，我今天就给你个面子。玄武，我们今天过来是因为萧凡杀了我们统领的儿子，今天要跟我们回去，你不会阻拦吧？我当然要阻拦。如果说萧凡先生真的杀了人，那也理应由我们治安署和司法机构秉公处理。轮得到你们麒麟卫私设公堂吗？况且说萧凡先生杀人，那也只是你们的一面之词。你一定要包庇萧凡了吗？请注意你的言辞，我哪里是包庇了？我所有的言行做法都是按着治安署的管理规范在进行。你要是对我不满意的话，可以向我们的局长投诉。是啊，什么时候麒麟卫可以未经允许擅自抓人了？谁给你们的权利？如果你们麒麟卫也可以擅自抓人定罪的话，那还要治安署干什么？没错，难道我们治安署都是摆设，都是吃干饭的？玄武队长，今天我们一定是要带萧凡走的，还请你不要阻拦我们。事后我们店主也会和你们局长沟通。我是绝对不会让你们把萧凡先生带走的。我他妈给你脸了是不是？萧晴雨，就你这点三脚猫功夫，就别在我面前班门弄斧了。我乃化境巅峰，今日说我是三脚猫的功夫。玄武队长，你今天执意要保萧凡，是也不是？没有什么保不保的，这里发生了命案，我们治安署就是专门负责处理此类特殊案件的存在。今天于情于理于法，此案都应该交由我们治安署来接手调查。那行，既然谈不拢，那就不谈了。上官长老，看来我们只能强行抓人了。难道要连我们也格杀勿论吗？刀剑无眼，识相的话你就让到一边，不然的话，出现什么损伤，那也没有办法。大哥，怎么办啊？是啊，这一旦火拼起来，这事情就闹大了，到时候愈发不好收拾啊。强行抓人，萧晴雨，看来你是想把麒麟卫彻底拖下水啊！听不懂你什么意思？你杀了我们秦统领的儿子，今日必须跟我们回去。不错，这件事绝不可能就这么稀里糊涂的过去。此案，我们治安署一定会调查清楚，给你们麒麟卫一个交代。我警告你们，你们可不要乱来。进了治安署，只要你们想包庇，那多的是法子。对不起，这件事我们不能让步。不过你们也可以调查，但是萧凡这个人一定要先跟我们去麒麟卫。不可能！去你！那就是谈不拢了。兄弟们，给我上！兄弟们，上！谁允许你们擅自动手的？参见统领。谁杀了我儿子？是他，统领，他是海外龙渊之主，就是他杀了秦少。好一个龙主！你在海外如何作威作福也就罢了，你居然敢欺负到我秦小天的头上！首先，你的儿子不是我杀的；其次，
真正害死你儿子的人，不是我，而是你。你在放什么狗屁？你儿子嚣张跋扈，目无王法，即便今天他没事，迟早也会死于非命。是你纵容娇惯，你应该自省。岂有此理！你杀了我儿子，现在居然还敢教训本统领，你找死！麒麟卫统领也不过如此嘛。麒麟卫统领已是当时绝顶高手，居然也不是樊少爷的对手，这……龙主，你果然名不虚传，但今日之事，你以为就凭你的修为高深就可以不了了之吗？我若想走，天地间还有谁能拦我？但是你不要忘了，你走了，你的弟弟妹妹可走不了。所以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在这里跟你们废话的原因。但这并不代表我要向你们屈服、顺从。秦啸天，你好歹也算一方大人，这个时候你应该动动你的脑子，好好想一想，究竟是谁杀了你的儿子？如果真是我杀的，以我们龙渊做事，怎么会敢做不敢认呢？这统领，龙主做事向来霸道。当日秦少就是邀请他的妹妹，被拒绝之后，心中不忿，所以才派人请他。以龙主的性子，又岂能容忍？他一怒之下就将秦少给杀了。如今他才想起来弟弟妹妹需要护佑，所以他才不敢承认。竟有此事！这件事，我儿子确有不对之处，但你也该给我个面子，留他一命啊！事后我自然会教训他，给你一个交代。我说了多少遍了，杀你儿子的人根本就不是我。你能不能动动你的脑子，好好想一想，为什么你儿子会派人跑到我家里边来？为什么你儿子又莫名其妙的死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这背后有什么阴谋？你的意思是，你的儿子是被人利用，成了别人手里的刀，而你现在是别人的第二把刀。难道是你？统领明鉴，此次秦少听闻属下归乡，对属下的堂妹心生爱慕，才有所行动。属下承认是想通过秦少给萧凡制造一些麻烦，可属下怎么也想不到，他竟然如此的丧心病狂，将秦少给杀了。属下有罪，未能保护好秦少，请统领责罚。统领，所有的证据都在这里。银针上有龙渊的独门印记，而且整晚别墅周围的暗哨也没有任何异常，的确只有龙主进去过。昨天几个护卫也都交代了，他们去请龙主，但是不敌。后来龙主与秦少单独相处在房间里面，期间还听到了秦少的惨叫声。他们就这样听着我儿子被杀死，这些废物，我要你们干什么？他们第一时间已经去请青玉战神求救了，但是他们始终不是龙主的对手啊！统领，属下听到秦少的呼救，便火速赶往，并通知了各位护法和战将。只可惜，属下最终还是晚到了一步，没能救下秦少。属下罪该万死啊！龙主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萧晴雨，就算你跟我是亲戚关系，但在大是大非面前，我也绝对不会包庇你。你这分明就是冤枉我大哥，说不定这人就是你杀的。萧晴雨，好好活着不好吗？为什么要作死啊？你想干什么？威胁我？想鱼死网破？我是在问你，人为什么要作死啊？够了，龙主，我的人还轮不着你来威胁。你也是个老糊涂蛋，被人卖了，还在帮人数钱呢。你，来人，把他拿下！慢着！哼，现在知道怕了。告诉你，吃了！我有证据证明人不是我杀的。你说什么？不可能！真的吗，大哥？你说不可能，是因为你觉得我不可能有证据？
你在杀人的时候已经确定了周围没有人看见，对吗？小凡，你不要血口喷人啊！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把脏水泼到我的头上？龙主，你要是真的有证据，就立刻给我拿出来，别给我故弄玄虚。他怎么会有证据呢？当时我已经避开了所有的监控，神不知鬼不觉，他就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啊！龙主，我倒要看看你所说的证据到底是什么？难不成那天去秦少别墅的人不是你，而是有其他人冒充？今天，就算你说破了天也没用，你必须要给秦少偿命！萧晴雨，你莫不是以为我龙渊之主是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人？什么意思？从你引荐秦风跟我见面时，你后续的阴谋我已经猜得七七八八了。你真以为我毫无准备吗？你什么意思？到底什么意思？在我打晕秦风的时候，你要干什么？我爸可是千里军统领。秦统领，我这里有一份视频监控，至于里面内容的真假，秦统领自行分辨吧。你不要在这混淆视听，我们绝对不会上当的啊！统领，你千万不要被他们蒙蔽啊！秦少就是被他杀的。人如果是他杀的，你为什么毁他的物证？属下是怕他用作假的视频来蒙蔽你。萧晴雨，你把我们都当傻子吗？还是你觉得只有你最聪明？不管视频的内容是真是假，我们都会找最专业的技术专家来验证，到时候谎言必会不攻自破。我这份视频呢，我早就已经上传到云端了，秦统领想看随时可以。另外，秦统领还可以请最专业的专家来鉴定视频的真假。我相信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也真不了。不，你在撒谎！你猜，为什么我在房间里留一根针呢？你是故意留的。那根针啊，专门给你留的。所以，说到底，秦少是被你害的。哎，你这句话说的非常有意思。秦少到底是被我杀死的，还是被我害死的？你可得把话说清楚啊。不过，你也可以赌我没有在房间里放摄像头，赌我在炸你。不作死就不会死。我本来还没想杀你，但是你既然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我儿子真是你杀的！我儿子真是你杀的！不是我杀的，是他杀的，不是我杀的。我不相信，我绝对不相信他有视频。也罢，你都要死了，我就要你说的心服口服。小雪，手机拿来。这个视频我已经传输到我们龙渊全球加密网络里了，谁都没有资格删掉。这一次，别再扔手机了，没用的。萧晴雨，你个畜生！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不错，秦风是我杀的。这个小畜生，他本来就该死。他有什么本事？成天到晚仗着他爹的事，作威作福。小凡，怎么？怪我？难道不应该怪你吗？这一切都是因为他妈的你！怪我不该回国，
我就应该眼睁睁地看着你们谋取我父亲的财产，然后把我的弟弟妹妹全部赶出家门，我们二房就一点反抗的权利都没有，对不对？萧氏集团是我父亲一手创立的，你们大房三房在集团的身上吸血吃肉，还要把我父亲的一切吃干抹净，事后你还怪我们反抗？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哪有这样的道理？就算是这样，我大哥对你们好像也没有做什么吧？倒是你啊，萧晴雨，你看看你在干嘛呢？你居然敢设计杀死了麒麟卫统领的儿子，还嫁祸给我大哥！这要不是我大哥厉害，我们二房的人现在恐怕都难逃一死了吧？罢了，成王败寇。小范，你厉害，我输了，心服口服。哼！呸！畜生，死有余辜！小峰，你猜到了，他会杀我儿子，身后嫁祸给你。是的，所以你本可以救下我儿子的。是，可你并没有救他，为什么？就因为你要利用我儿子去除掉萧晴雨。我的确可以救你的儿子，但是他三番两次的骚扰我妹妹，甚至还出言侮辱她，最后还派人绑架她。像他这样品行恶劣的人，我不杀他已经很仁慈了，所以我为什么要救他呢？你小峰，爹带你回家。萧先生，那我们也走了。选我，多谢。当年在海外，要不是你出手相救，我们天狼特战队早就全军覆没了。此等大恩，三生三世莫齿难忘。大家都是大夏子民，互帮互助，本是应该。告辞。哥，你说我们都是萧家的人，弟弟生前对大房跟三房都特别好，但是为什么他们要这么恨我们？傻妹妹，人性本来就是如此。如果当初爸爸只给他们分一点的话，他们也许会懂得感恩，但是给的太多了，他们就会觉得萧家的一切本就该属于他们。人性嘛，就是这样贪心不足的，所以他们当然容不得我将属于我们的东西拿回来。走吧。大哥，这怎么办呀？二哥已经3天没有回家了，这……二哥，滚开！像你管，像你管！站住！怎么？我们天下无敌的大哥要打死我？我知道你很厉害，你回来就把三房搞定，连萧晴雨这位麒麟卫战神也被你给逼死了。二哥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觉得是大哥的错吗？闭嘴！有你插话的份儿吗？啊！滚开！有本事打死我！二哥，萧玄，你别管，我有分寸。范少爷，您这是干什么呀？你别管！疯子，你就是个疯子！你想杀了我吗？继续骂呀！正好，我也没玩尽兴，看看今天是你先把我骂死，还是我先把你玩死！你到底想怎么样？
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现在清醒了吧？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到底有什么不爽的？我不爽，爸为什么把他名下所有股权都给了你？明明我才是家里的独子。不是这样的，二哥。闭嘴！该闭嘴的人是你。你他妈又打我！怎么，你不该打吗？在外面面对大房三房的时候，你连屁都不敢放一个，他们让你下跪，你立马就跪了。现在回到家里面，对自己的亲妹妹倒是有能耐了。你是个男人吗？大房三房背后势力那么强的，我有什么办法？行，他们厉害你怕的，情有可原，我可以谅解你。但是你对关心自己的亲妹妹非打即骂，这也是无可奈何吗？你欺软怕硬，没有骨气，你好赖不分是非不明。换做我是爸爸，也不会把家产留给你，因为爸爸知道，留给你，最后什么都不会留，留给我，至少还能给你留口饭吃。你扪心自问一下，爸爸到底哪一点对不起你了？从小把你捧在手心，让你过着人上人的生活，就算到走了，也在为你筹谋，而你却一点感恩之心都没有，只有怨恨。怎么，爸这辈子生来就欠你的，欠的就算他走了，从你这也只能收获到怨恨。二哥，你难道忘了吗？你13岁那年发高烧，爸在你病床前守了3天3夜，一个千万级的合同都没有去签。还有你第一次去参加夏令营的时候，你打电话说你睡不着，爸开着车带着我连夜赶了300多公里去把你接回来。是啊，二少爷，这老爷生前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呀。爸爸留下这些萧氏集团的股份，对我来说不算什么。萧然，我今天把话放在这儿，等哪一天你能一个人挑起萧家这个大梁，到时候董事长的位置由你来做。真的？大哥，我支持你，二哥也一定可以的。小雪，乖。好，那我从明天开始就去集团上班。我给你1年的考验期，到时候如果我觉得你还不行的话，就收回你的所有股份，把你逐出萧家，自生自灭。你不是要故意赶我走吧？二哥，大哥他不是这样的人。我要是想赶你走的话，你现在就可以滚。你敢反抗？难道你觉得你比萧振雄、萧晴雨还厉害吗？好吧，我答应你。大哥，出事了！说。大哥，集团所有的股份商还有几家重要合作商，今天突然宣布要跟我们彻底断开合作，这样一来，集团的资金链就断裂了。我们萧氏集团市值1000亿，从来都是我们挑选别人，怎么还轮到别人瞧我们脖子？资金链断裂，笑。市值1000亿很了不起吗？我林家抬手可灭。我林家抬手可灭。燕堂姐，你这是？他是谁啊？萧振雄是我亲哥，萧云辉是我亲爹，你说我是谁？哦，原来是三房的余孽呀！三房都完蛋了，这个时候你应该夹起尾巴来做人。你是怎么敢到我的面前找死？你是觉得你比你哥、比你爸更厉害？小子，在我面前不要太嚣张。你萧氏集团虽然有1000亿，但流动资金并不充裕。我已经暂停了你们所有供应，如果不及时解决的话，就等着破产吧。你又是哪根葱啊？林少都不知道，孤陋寡闻。林少，林妹是你什么人？那是我表姐。啊，小朋友，你表姐见了我，都得恭恭敬敬地叫一声龙主。唉，赶紧带着你的女朋友滚蛋，省得以后闹到大家面子上都不好过。啊，我表姐见了你都要恭恭敬敬的，你小子是不是还没睡醒啊？你萧氏集团在我林家眼里算个什么东西？算了，懒得跟你废话。我给林妹打个电话。
哦，我等着你给我表姐打电话呢。这怎么？装不下去了。趁我还没有生气，赶紧给我滚蛋！别在这坏我的心情。萧凡，你好日子到头了。我今天来就是要让你让出这董事长之位。把董事长之位让给你，怎么让？来，这个位子让给你。你别得意，我现在就要召开董事会。你连个董事都不是，你召开个屁呀！你有资格吗？是，废话不少。不想公司完蛋的话，就立刻召开董事会。同时，我会注资一部分，给小燕买一些股权，这样她就有资格坐上董事长的位置了。没看出来啊，林大少还是个痴情人啊！为了博心上人一笑，真是舍得下本啊！行，那我们就召开董事会，只要董事们同意让你当这个董事长，我没意见。通知下去，让董事们过来开会。好嘞，大哥。都过来吧，召开董事会。董事长好。董事长，您找我们有什么吩咐？都来的差不多了吧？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这位萧燕，想必你们都认识。他想让我把董事长的位置让给他，如果各位董事同意的话，我也没意见。这不是胡扯吗？你萧燕有什么资格当董事长？你连董事都不是，而且你一个旁支的女人，凭什么当董事长？就凭你漂亮吗？就是，怎么好意思开这个口呢？要我说啊，就应该报警把他抓起来，废什么话？对呀，大哥，你跟他废什么话？之前他哥不是把我们扔到乱葬岗喂狼吗？要不你也把他扔到乱葬岗，咱们凭什么跟他讲道理啊？他哥得势的时候也没跟咱讲道理。谁说不是呢？是不是啊？是啊，什么讲理啊？对啊，都他妈给我闭嘴！都他妈给我闭嘴！你他妈谁呀？跑我们萧氏来耀武扬威的？我是谁？老子是城中顶级豪门林家的人，林天豪是我姑父。你说，老子是谁？林家在我们董事长面前算个屁！林家人怎么了？林家人在我们这里是个屁！就是你们这群蠢货，难道还不知道我已经断了你们所有的供应商跟合作商，资金链都他妈要断了，要破产了！真的？现在知道害怕了吧？只要你们把萧凡拉下马，让我们家燕燕当董事长，我不仅可以恢复所有合作，还给你们注入一笔资金啊！董事长，他真的断了我们的供应商与合作商？好像是的。现在你们应该知道到底应该选谁当董事长了吧？唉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啊！你们快点选，反正这个董事长的位子我也坐累了。算你识趣。不行，董事长背景通天，这是在考验咱们。我老李只认萧先生当董事长，其他人谁来都不行。我们只支持萧先生当董事长，就算今天萧氏破产，我们也只认萧先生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啊。你们，哎呀，没办法呀，众望所归啊。看来我也只有勉为其难，继续当这个董事长了。臭小子，你别得意，你给我等着！我今天就让你们萧氏集团破产！喂，赵庆，我命令你动用林家所有资源，全力狙击萧氏集团。1小时内，萧氏集团没有破产的话，你就等着被开除吧！臭小子，你完蛋了！怎么办啊，大哥？萧凡，这就是我给你的报复，还满意吗？说到底，你不过就是个井底之蛙，以为赢了我们萧家的内斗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个人物。唉，叹气有什么用啊？等死吧你们！什么？我们股票被人恶意做空，正在狂跌！不好了，董事长，我们的各大楼盘项目都被林家联合相关部门叫停了，
他们说我们项目有安全隐患，要严查。那我是小瞧你了，一个小小的林家分支，竟然能叫停我的项目。小子，这才只是开始呢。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小子，你也敢打我？愣着干嘛？把他给我摁住！老子今天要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对，打断他的腿，我看他怎么狂。看到了吗，萧凡？现在身边没有一个人愿意帮你，证明你活得很失败呀。我呸！你这个胸大无脑的傻子，敢跟我们董事长动手，我看找死的是你才对。就是，我们董事长哪里需要我们帮忙啊？看什么？动手！对，就是这个味儿，这样才对嘛。萧凡，你很能打呀，不过能打又怎样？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你还敢杀人不成？反正你已经得罪了我，你们萧氏集团马上就要破产了。萧凡，你现在跪下来给我们道歉，再把董事长的位置让给我，我也许还能让我们家军哥放过萧氏集团。不然的话，萧炎，你别太过分了。这就过分了。你们把我爹把我哥送进监狱的时候，难道就不过分吗？那是他们犯的罪。大哥，你跟他们讲什么道理呀？就该像你之前说的，用绝对的实力碾压过去。可是我们是正经商人，不能这么做。是啊，二少爷，林陆军是林家的人，要真把他怎么样了，跟董事长可就难脱关系啊。那之前萧振雄他们怎么就敢这么对我们啊？大哥，你不认识很多人吗？你叫人啊！大哥，你打我干什么？大哥，你打我干什么？你要不要听听你说的是什么？遇到了事情，第一时间想的就是叫人，用非正常的手段去解决问题。不是，那他的手段在商业规则之内，虽然卑鄙，但不违法。而你想是绕过规则，这就是你和他的本质区别。我教你的是让你成为一个真正的强者，而不是一个只会用暴力的莽夫。我警告你，永远不要把你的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，你要自己成为一个真正的强者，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。萧然，你要学的是如何在规则之内玩死他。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大哥。你生来就富贵，什么都不缺，因此你更要学会敬畏规则，利用规则。如果再这么横冲直撞，那和地痞流氓又有什么区别？大哥，我受教了。我操，你们够了吧？都大祸临头了，还搁这儿搞家庭教育呢？不好了，我们的股价已经跌停了，现在各种负面消息满天飞啊！董事长，这下该如何是好啊？萧凡，你现在唯一的生路啊，就是给我和燕燕跪下磕头，然后把董事长的位置让出来。你这种跳梁小丑，打你我都嫌脏了手。你是头猪吗？分不清青红皂白，在这胡搞瞎搞。你还敢打我？你把嘴给我闭上！军哥，你怕他做什么？林妹，带着你父亲滚到萧氏集团。如果今天的事情得不到一个满意的答复，我让你们整个林氏从这座城市里面消失。大哥终于出手了。对，这才是大哥的风格。现在好了，这下没问题了。这才是我们董事长的作风嘛！装腔作势，居然让林小姐带林首富过来，想想你在说什么话呀？萧凡，从来没有人敢这么跟我表姐说话，你这谎话也太拙劣了吧？以为这就能吓到我了？你再敢多嘴一句，我就撕烂你的嘴！
现在都给我等着！林陆军，给我滚过来！是姑父、表姐，你们怎么真的来了？你个狗东西，谁允许你在这里胡搞乱搞的？你是要害死我们两家不成？来人，给我狠狠的打！啊！别打我！别打我！别打我！好了，贱人，给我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龙主，这是天大的误会，您放心，萧家集团所有的损失，我林家愿意双倍赔偿。另外，这个小畜生，我一定好好的惩处他。怎么惩处啊？自罚3杯？龙主，我们会将他逐出林家，从此以后不再享受两家一丝一毫的资源。行吧。多谢龙主。姑父、表姐，这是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还好意思问为什么？你为了一个女人，动用林家的资源不说，短短1个时辰里就浪费了上百亿。林家就是再有钱，也经不起这么挥霍。我不是气不过吗？气不过？你以为你是谁？天子一怒，伏尸百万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这样做会让两家陷入万劫不复的境地？你下次做事之前能不能动动你的脑子？没这么夸张吧？没这么夸张。你知不知道萧先生是什么人？哎，二位，话题扯远了啊！我是什么人重要吗？这件事情的重点，真的是因为我是什么人吗？我大哥的意思是，难道因为我大哥是普通人，你们就能这么欺负人？你们家家规就是这么仗势欺人的？雪小姐，龙主，你们的意思我们明白。我保证这件事情真的只是个意外，从此以后我们不会再犯了。希望你能够说到做到。多谢龙主。你走吧，从此以后林家没有你这个人了。表姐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来人，给我拖出去！姑父、表姐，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！姑父、表姐，你还不滚？萧凡，你不得好死！你凭什么说我大哥呀？你们3房才作恶多端，你们才该死呢！行，你们赢了，我无话可说。小燕，你少在这惺惺作态。你大哥什么东西你不知道吗？那天在宴会上，你知不知道你大哥想做什么？他找来爱影盟的人，想把我们兄妹3人腿脚打断，还要把我们扔到乱葬岗给喂狼。但你们还是好端端的站在这里，我哥和我爹去进了监狱。那是他们活该，他们把坏事做尽，那是法律对他们的制裁。怎么了？你觉得你们家人天生高贵，怎么杀人怎么犯法都不应该受到惩罚？总之，我不服！切，说破了天，也是你们2房无情无义，做事太绝。唉，看来啊，还是我太好说话了，所以才让你这么挑衅我之后，还敢继续在我面前狂吠。派人传信去给严军，让他过来一趟。大哥，早该如此了。有些事我能做，你做不了。哎，我知道。喂，暗夜萌吗？我大哥让你们严军大人带人过来一趟。对，就在萧氏集团总部。别吓唬人，你以为我会怕你们吗？你别跟他多废话。我懒得跟你们废话。想走？之前给你机会你不走，现在晚了。你们想用强是吧？是强盗是吧？
信不信我报警？报警？让你报警了吗？啊？我们怎么了？你讲理，我们就用讲理的方式跟你沟通；你不讲理，我们自然就用不讲理的方式跟你沟通。你以为你们三房的人就可以无法无天了吗？龙主，各种负面消息现在已经清除。我们的股价也恢复了，而且比之前还高出许多。太好了呀！龙主，我们已经向外宣布，对萧氏集团注资300亿。300亿？可以。是谁在给龙主大人添堵？找死吗？是谁在给龙主大人添堵？找死吗？参见龙主大人。起来吧。是。就是她，这个女人在这捣乱。好大的胆子！把她的手脚打断，连夜划烂。是。方哥，我错了，我求你饶了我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现在知道错了，迟了。大哥，方哥，我求你啊，我求你，我错了，拖出去处理，求你让我一次，别把这里的地弄脏了。我错了，方哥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方哥，我错了，大哥，真要让萧炎去死啊？这不太好吧？小丫头，吓唬他的。严军来之前我就发过信息了，吓唬吓唬他得了。那就好，吓死我了。太可惜了，萧燕这种人就不能放过。看来我的话，他并没有完全听进去。龙主，你今晚有没有空？我想请你们吃个饭，不知道。没空，你们先回去吧。这……龙主，那我们就不打扰您了。来，走。大哥，我看这个林小姐对你好像很是喜欢呢。喜欢我的女人多了去了。大哥，我看这个林小姐对你好像很是喜欢呢。喜欢我的女人多了去了。我才不信呢。什么意思啊？是大哥我长得不帅，没有魅力？你太帅了，大哥。但是就是你太凶了，这一般人根本就不敢靠近你。找打！龙主大人，那个娘们吓得不轻，刚拖出去就吓得晕死过去了。我把她丢在外面的垃圾场了。派人盯紧她，等她醒了，你们的人再撤。是。萧然先生，我们怀疑你跟6个月前的一起聚众斗殴案有关，麻烦你跟我们走一趟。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什么时候？谁指使你们过来的？我要找我大哥。不用找，就是你大哥让我们来的。不可能！不信你就打电话问问。大哥，你终于来了。是我把他们喊来的，你配合点，跟过去吧，不会关你太久的，3个月就够了。凭什么关我？为什么？3个月后你自然就知道了。带走吧。带走。大哥，你不能这样。看懂了吗？知道了。进来吧。我都已经约了你3个月了，难道你今天还要拒绝我吗？哎，大哥，你就跟妹姐去吧。现在啊，像妹姐这样的好女孩已经不多喽。行啊，还没怎么地呢，就学会胳膊肘往外拐了。大哥，我这是在帮你，我这还不是怕你把我这未来嫂子给气跑了。行了行了，今天啊是阿然出来的日子，咱们先去接她。好。还愣着干什么？
还不一起去？好。二哥，大哥，我以后再也不干违法的事儿了。这里面太苦了，实在太苦，我再也不要进去了。汉然，你天生富贵，什么都不缺，所以对规则缺少敬畏。但是你要记住，千万不能违法，否则就不是关你3个月这么简单了。我知道了，大哥教训的是。知道就好。那我们现在要不然带二哥去洗个澡，吃个大餐吧。我要吃肉，我要吃各种肉，这里面的饭太难吃了，太苦了。老爷啊，这您在第2封遗嘱里就有交代过，若是樊少爷应付不了大房3房，便将自己的股权折价卖出，分给3个孩子。这看来第2道遗嘱啊，是用不到了。老爷，您在天之灵可以安息了。樊少爷他很棒，他能把这个家照顾得很好。